雪，柳梢呢？柳梢被白凤师姐叫去一株阁摆出碎灯了，还没回来呢。白凤，她去多久了？好像有些时辰了吧。走水了！走水了！一株阁走水了！走怎么灭不了啊？这是失了火的妖火，一旦焚烧起来是入，是滋补也千绝。丫头，快走！啊 柳少，老祖，你要留就留着吧，但是我们不能说。<noise> 陆林，柳梢，你在里面回答我！柳梢，陆林，别去，太危险了！我刚刚已经探查过，里面根本没有。陆、啊、离。柳梢。 我带你走。 千可灵力，竟然发出这样的力量！ 这么多年，你终于走出来了。我不敢走出去，我怕走出去就再也感觉不到你。怎么会感觉不到呢？你不是草木之主吗？你眼前的天下，就是我守护过的每一寸土地的欣欣向荣，都曾灌注过我的心血。你感觉到了吗？感觉到了，雪瑶。我感觉到了。 我还是很想你，地草，地草，那我，嗯、老祖，老祖<土>，你的头发，头你们遵守承诺，让我走出了一柱阁，我也遵守承诺，给你们帝草。 可是你，我啰嗦什么？我虽然头发白了，我不还是玉树临风的老祖吗？丫头，帮我把这个戴上，好看吗？嗯，好看。哎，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，这一次我真的该走了。你们两个没有我陪着，肯定会很无聊的。嘿。<laughs> 呦呦呦，还真舍不得我呀！舍不得我，你们就直说，说了我也不会留下。哼。老苏，那你之后准备去哪儿？哎，回我的仙居吧，也算是从哪里来，回哪里去。